Hello， 小朋友好，又到了今日嘅汉语课时间咯。今日学好乜嘅呢？在上课学东西以前呢，你先来唱一条大白上课会唱嘅歌诶，好吗？小朋友，今天又到了上课语课的时间咯。在上课之前呢，欣赏。要先来跟大家复习一下。小朋友还记得上学6件事要做什么吗？第一件事要到校门口先量体温。第二件事情要进来教室要说什么呢？行到礼貌线，老卖因讲诶，讲先生按坐，小朋友按坐。两下呢，留餐盘袋，不用到工作柜打开来，不用去留水壶罐嘞，不用到你的号码，不用好，然后要留你的扇风机吊起来，去拿你的那个日记画，凑到你的灯嘞，然后就做对画图了哦。小朋友记得吗？1、2、3、4、5、6 ，OK。第一，量体温。第二，礼貌先上家门。第三，不用翻爆胎耶，不用翻爆胎耶。第四，不用水壶。第五，吊伞夫。第六，发日记法。哇，厉害呢！当你们做好了6件事情，你们做完了这6件事情以后呢，你就做的自由发通，我们就可以自由活动。可你要去出去那边运动一下，在外面运动一下，跑跑跳跳。我们每次上课，大概上课之前会唱乜嘅歌曲啊？每次上课以前会唱什么歌呢？对，天气歌。今天的天气是落雨天、落水天哦，好不好？准备好吗？好了，1、2、3，开始。小朋友今日是礼拜几？礼拜三嘛，礼拜三。看看天是黑样板，今日天是黑落水天。本日啦，圣先生要带大家去看教室底部的东西，要去看教室里面的东西。教室底部有哪条游戏区？教室里面有哪一些游戏区呢？有你们的学习区，还有扮演区、告嘎拉番呢，分嘎拉番呢，对，扮演区、家酒区，对不对？还有积木区、积木区，还有拉 Q 区，还有语文区，还有语文区，对不对？
yellow 班还记得吗？俩是哪位啊？俩是你的高师哥最喜欢玩的学习区黑吗？哦，有没有很想念啊？玩具们也很想念你们呢。哇，然后我突然啊，我们看到那个圣行商哦，他懂搭行呢，他好贴心哦，他也带着我们去看一下西罗的班、瓜牛班，去看看瓜牛班里面有哪一些设施。然后西罗的班、瓜牛班，你们有没有想念你们的教室啊？有想念你们的搞什么啊？哇，教室里面的暖气。玩具呢没动用的呢，也好想你们哦。我们希望啊，疫情过去，希望疫情可以赶快的控制住。你好好去就可以赶快再回来学校玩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收给好呢，好搞给设施以后呢，完毕以后呢，我们如果说去玩完了以后。你们运动时间到了以后呢，我们运动时间刷了以后呢，我们就要做什么啊？吃点心是你们最喜欢的吃点心时间。可是呢，唐讲啊，有的位好生诶，大拜啊，熊欣赏一个哈，就是碰到他不喜欢吃的肉配饭。你知道那个人是谁吗？对，就是林婷宜。哎呦，林婷宜超级怕吃肉配饭。林婷宜，等到你念1年生的时候啊，看看你有没有变勇敢哦，看看你有变多勇敢哦哈。然后呢，就敢吃肉配饭，就敢吃菜头饭，就敢吃萝卜糕了哦。好，还有谁不喜欢吃的哦？阿芬呐，阿芬很怕吃菜，对不对？可是有一拜啊，熊先生去陪你一起的时候，我看到阿芬好勇敢哦，把那个饭啊，还有菜呀，都是香的，都吃光光了耶。原来啊，阿芬因为要念到大班了，所以也变得长大了呢，某件事哦，没有挑食哦。那希望西罗班、瓜牛班的小朋友 ，Kiki、李木仪、啊正正，还有嘛啥，还有发怡宁，还有泽宇。还有嘛啥呀？我没有点到名的啊，等着同来讲哦，等你们告诉我哟。好，欣赏希望啊，你们都能够长大，第不考要乖乖吃饭哦，在家里要乖乖吃饭，啊，你知道不？他胎，这样才会赶快长大，而且呢，身体就会变得动赞。动健康，身体就会变得很强壮、很健康，就唔惊新冠肺炎咯，就不怕新冠肺炎咯。好，又到了分享影片的时间咯，又到了分享影片的时间咯。今日有哪位同學做得來分享影片呢？今天又有哪一些同学可以过来分享影片呢？大家慢慢的看，大家慢慢的看。要
毛巾、嘴巴、鼻子、头发、马啾、眉毛，两个眉毛。拜拜。要把样片滴度蒙你，没有关系。如果这一次的影片里面没有你，没有关系。下一回就有你了哦。欣赏等你给样片哦，老师等你的影片哦，就按钮咯，拜拜，张來了。冬天手着凉哈，咚咚，送心家哈上爱叫，当中家哈袂上手，基本意家心情会用的呢。风手手哈哈哈，冬天手着凉哈，咚咚，送心家哈上爱叫，当中家哈袂上手，基本意家心情会用的呢。冬天你手着凉哈，咚咚，送心家哈上爱叫，当中家哈袂上手，基本意家心情会用的呢。你手手哈哈哈，冬天你手着凉哈，生气气，送心家哈上爱叫，当中家哈袂上手，基本意家心情会用的呢。冬天你手着凉哈，生气气，送心家哈上爱叫，当中家哈袂上手，基本意家心情会用的呢。冬天你手着凉哈，送心家哈上爱叫，当中家哈袂上手。